哥呀，俊呀，俊的俏啊！哥哥呀，俊呀，俊，引动我思潮啊！横屏带笑，眼角做介绍，还望哥你把我来瞧。来岁上、就是大名鼎鼎的专门破坏姻缘的水母英姬、水母也就是海蜇、废话少说了，乱抛莲藕污染环境，败坏道德，我要为民除害。原来是一场梦，我不信那个婆娘能够从中作梗。我再睡，再做个好梦。哼！咚咚咚咚，锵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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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字君鱼，为请教小姐贵姓芳名啊？东墙，小女子姓霍的。东墙，东墙，莫非是霍家小玉？正是啊。墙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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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墙我不是骂他，我是骂你啊！你得了严重的花痴病了。你骂我浣纱，锵锵，我不是浣纱，锵锵，我是大白鲨。气死我了！你这个婆娘一而再再而三的破坏我的好事，你不但是我的客人，你简直就是瘟神，我要对付你。累得好难受啊，累得地下有黄金也没力气捡了。大姐到底要罚到什么时候啊？婆婆说过叫我们把那些灰尘扫得堆到一尺后才行。人家收买的是破铜烂铁，婆婆的是收买人命啊。不行，我们要想个办法才行。再这么下去啊，我们几个真的很快就会没命的。喂，不如拦头告御状，请皇上摆平就行了。舅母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这种家事啊，皇上怎么会管呢？可不是吗？滥用朝廷资源，浪费公帑，会抓你去坐牢的。你就当我没说过了。你还敢说？哎呀！新鲜的酱油鸡啊，又嫩又香啊！酱油鸡、吃人的嘴软，要不我们……喂喂喂，上等的波斯丝巾啊，美女都要披一披啊！啊，不如买一条丝巾给婆婆，让她开心开心。嗯，是啊，说不定婆婆收了我们的礼物，就会收回成命。好，就买只鸡，买丝巾，买只鸡，买丝巾比较好。丝巾。喂，凤凰展翅跟婆婆最配了啊！哎，那就买这条吧，舅母付钱。好、啊，又是我，你先垫着。可是你每次都没还给我。哎，这个主意可是我想出来的，是我选的，所以你很应该付钱了。就是，快点吧。怎么搞的？十文钱啊？没有，只有九文钱。正宗的脚底按摩，消除疲劳，百病消。要多少钱？很便宜，每位十吊钱。哇，真的很便宜啊！那就试试吧。嗯，我也要试。哎呀，大姑娘，不好意思，只有两个位子。哦，喂，那我怎么办啊？别闹了，舅母，你看到了你还问？你不要等我们了，你可以先走了。走就走，老是欺负我，钱要我付，好处却不给我。我把这条丝巾啊送给大姐。那是不是尤夫人呢？哦，尤夫人，谁叫我？我是半日仙呢，在这儿呢。啊，半日仙呢？哇，半日仙，臭死了！你在茅房干什么？哎呀，龙游浅水遭虾蟹，仙人落难，皆因不记得了。不记得什么？不记得戴玉扣齿了。你有吗？借点应急。我没有啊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浅水岂能困蛟龙？喂，这条丝巾是我的，喂，很贵的，还给我。喂，还给我，还给我。
我的丝巾呢，9文钱买的，就这样没了。女人方便，功德无量啊！尤夫人仗义相助，定当投桃报李。哦，这个你拿去吧。啊，我不会给钱的。这个锦囊免费送的。那不客气了。波斯丝巾没了，换一个锦囊。哼，你这个人真自私啊，拿我们的心血换了个锦囊给自己。就是啊，这条丝巾好像是我付钱买的。哎呀，江湖救急，你们的舅母做得很对。嗯，就是啊，好心有好报，说不定锦囊里面是好东西呢。说不定不是一张纸，是银票呢。哎，也可能是一条绝世妙计，可以让舅母发大财。要不你快点拆开来看看。我好紧张啊。切，秀才人情纸一张。喂，看看写什么。好，看看。没有字哦。是不是你老眼昏花看不清楚啊？来来，让我看看。哎，如假包换，这是白纸一张啊。哦，难道忘了写了？我看呢，一定是他偷懒，随便塞了一张纸进去。不错，他今天的服务态度简直是缺德。哎，亏那个半日仙还说自己是修道之人呢。他简直是神棍一名。哎，算了算了，就当施舍叫花子吧。就当给他买药喽，就当做他的送葬费吧。哎呀，你们别说的这么刻薄，可能当初有玄机，我们尚未参透呢。啊，白纸白纸，无字天书。我知道了，是虚位以待啊。哇，这么深奥的四字成语你也懂？喂，什么意思啊？那这张白纸的意思呢，就等于是一张银票，没有写上银码，我喜欢写什么就写什么。哇，那就想要漂亮的话就写漂亮两个字。嗯，想要钱就写个钱字。嗯，哎，太好了太好了，都是随心所欲啊。啊，简直是心想事成啊。太好了。哎呀，半日仙真的没有骗我，他真的是报恩呢。哎，舅母，你打算写什么字啊？哎，写个发字，保证你发大财啊。不要，写个宰字吧。啊，对了，你一直想生儿子吗？这个宰字呢可以解释成男孩，但是不一定会生儿子哦。哎呀，那写个子字吧，儿子儿子肯定错不了。子时也是子，子女也是子，万一生个女儿你满不满意啊？当然不满意了，我要有叮当的。哦，那很简单，写个丁字吧。哎，不行，老天爷以为你要的是叮当，真给你个叮当就糟了。叮当好玩，叮当好玩的，是好玩的，很可能给你个莲雾，笑死你。要不写个四字啊？子嗣子嗣就是子孙，有儿有孙，好啊。是啊，当然好了，男人三妻四妾当然好了，不过生下来的儿子不知道是不是你的，老想别人趁虚而入啊。小莫，你连想都别想哦。这全是他们俩在胡扯。我说什么了？我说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说呀。啊，你们呢，不要吵隐疾了，让他自己决定吧。就是啊，肃静肃静。怎么样，想到了没有？啊，舅母啊，你这么烦，那就写个烦字吧。舅母这个人向来都没什么主见的了。可不是，就算去买块布啊，他都要选上半天呢。这样好了，搓成一团扔掉算了。好啊，眼不见心不烦。我知道你们两个是嫉妒我，我写什么不关你们的事，我自己想。哎，你要走啊，那不如写个走字吧。你真是顽皮。喂，哎，尹记。哇，白纸白纸，有什么玄机呢？我知道了，好像武林秘籍那样，要熏一熏啊。哎呦，变色了变色了。哎呀，糟了，烧焦了烧焦了。哎，纸啊纸啊，哎，别飞走。喂，别飞走啊。郡主啊，你不觉得很热吗？哎，这种幻彩胭脂啊，要在阳光之下才能显出它那种娇艳的颜色嘛。啊，郡主，我替你撕下来吧。嘘。哎，郡主。抢走！喂，咦，我叫尹姬，上天送一张纸给我。
岂不是天机送子？那表示我会有儿子了。啊，相公，相公啊！像儿子像疯了，这个克星老是碍手碍脚，想要儿子，机会来了。哎，海棠，咦，桂枝，你怎么绕这条路走啊？像是说啊，绕大圈子呢会带给我好运。哎呀，对不起啊，我踩到了你的鞋跟了。糟了，我让他们等着吃呢。是吗？那你先拿我的吧。可是他们想吃甜汤，还有糕点呢。不要紧，换换新口味嘛。那倒是。哎呀，还是不行，我拿了你的，那莎莎郡主吃什么？郡主，她正在睡午觉啊，我一会儿再做给她吃嘛。那就却职不恭了，我先收拾收拾。糕点跟甜汤呢？怎么变成酸梅汤和菜肉包了？这个时候一成不变的服务态度是不行的，做宫女啊也要有创意，也要有个人风格。这么有创意，干脆倒立走路好了，剃光头更好。等一等哦。等什么？等我想一想怎么回答你们。哎呀，甜汤甜甜的有什么好喝的，酸梅汤才好开胃。哇，好酸啊，不过很好喝。喂，那里面包的什么菜了？我当然知道是菜了，说了菜肉包吗？是什么菜呀？你这就知道是通心菜了，你看这么大个人看不到。这么乖，有什么奇怪的，好吃就行了。舅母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一直吃个不停，就是啊，像恶鬼投胎似的。你们真是服啊。喂，你怎么了？哎呀，他真的吃到吐了。这就叫做能吃是福。喂，怕什么，吐完了再吃。三更半夜的别烦。相公啊，我干了一天活很累了。相公，头痛啊。别这样。你非要把我吵醒是不是？又想领教我那招泰山压顶是吧？好，来来来来。哎呀，搞什么你？什么搞什么？你不是想那个吗？人家的都已抽筋了。尤夫人，你觉得哪里不舒服啊？我这阵子突然觉得胖了很多，腰好像呢紧紧的，肚子呢也鼓鼓的。还有什么象征啊？还有啊，我最近呢经常作呕，看到酸的东西呢就很想吃，这些呢是不是怀孕的迹象啊？是啊，女人有了身孕会特别喜欢吃酸的东西。那一定是了，我昨天夜里左腿呢还抽筋呢。哎，左急右胸，急就表示有男丁，右边胸就是女的，那我左边抽筋就是会生男丁了。是啊，孕妇的腿脚特别容易抽筋的。啊，真的啊。哎呀，天机送子真的好准啊，谢谢你们了。那取什么名字呢？我姓尤啊，就叫尤德吧，表示金家呢什么都了得，我要生十几个呢。哦，女人一旦生了就会接二连三的生了。真的吗？那我现在该怎么做呢？是不是多躺一躺，多休息休息，喝十三太保行不行啊？有了身孕当然要吃安胎药了。哦，那我问阿叶就行了。阿叶要是知道了呢，很可能不收我的钱呢。谢谢你。哎呦，我的左腿又抽筋了。哎呦哎呦，我的宝贝啊！郡主，你可以出来了。跟那个渔夫说了没有啊？用不着我说，他一来就一口咬定自己有喜了。真是糊涂到家了。这也难怪他，一来他想生儿子，二来又有了有喜的征兆，自然而然的去想到那边去了。那还用说吗？我做了加料的酸梅汤给他喝，再做了个通心包菜给他吃，他不抽筋才怪呢。娘子，你有喜了！哎呀，那我岂不是要当爹了？祖先显灵，尤家有后了。那可要恭喜你了，舅舅。哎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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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舅母你好厉害，老蚌生珠。高龄产妇很危险的。哦，但是我们同年啊，你比我还大几个月，你都能生下欢欢，我怎么不行啊？啊，这个你的辈分高，是长辈吗？这有关系吗？哎呀，皇宫有太医看诊，阿月又在太医院上班，
近水楼台没有问题的。大姐，太医说有了身孕呢，不能太劳累，要多休息休息。我明白，以后你就免疫，不用再打扫了。谢谢大姐。那我们呢？你们两个呢？年轻力壮，多劳动有益身心的啊。婆婆你偏心哦。就是。哈，你们都会说了。影姬的年纪大，又是第一胎，我打算今后呢让海棠照顾影姬，那些家务呢就由你们两个来分担。好。娘，海棠做事呢慢吞吞的，好像不太妥当啊。是啊。怎么变得这么快？那就让公主多派两个宫女过来。好啊。看情况再说吧。哎呀，但是我每天都要去上善街，我还是不太放心。啊，有办法。嘿，哎呀，带上他，什么东西？相公，这个梨有什么作用啊？用来辟邪、驱鬼的。哎，两个都答对了。不过除了这两种基本功能之外呢，这个还是一个救命铃。哦，你要是觉得哪里不舒服，又找不到人照顾你的话呢，马上把它摇响，我就会赶来救你的。相公，对我真好。不顾大人得顾小的。喂，相公啊，开玩笑。哎呀，除了阿父之外呢，我们听到了也会马上去救你的。我们也会的，舅母。谢谢谢谢。咦，你们两个呢，不肯帮忙啊？帮，一定帮。我也会帮啊。影姬啊，你可以放心了。谢谢你们。走路用碎步，吃的要放凉，说话要小声，家里别垂钉。很容易记呀。哎呦呦，哎呀，是新的丝巾啊。哎，不行啊，不能乱动。找人帮忙吧。怎么搞的？人都到哪儿去了？求人不如求己，找着竹竿来。铃声好像是从那边传来的。喂，没有人，你是不是听错了？哎呀，宁愿白跑一趟，也不要被婆婆说我们不肯帮忙嘛。再说婆婆现在把她当成宝了呢。那倒是，被他趁机加重惩罚，那就不值得了嘛！哦，舅母，舅母，啊！叫什么？你看，是舅母的丝巾。糟了，舅母那么笨，一定是掉下去了。不会吧？有没有人？当然没有了，他那么重，扑通一声就沉下去了吗？不行，快点下去救他！啊，下去！当然了，他肚子里可能不止一个，到时候岂不是一身臭名？不行不行，快点了！喂，你要去你自己去，我不去。喂，说了有难同当的，拜年。贝明要当拜姐呀！谁呀？哎呀，去呀去呀！求求，求求！两位夫人，还是回房换件衣服吧。换什么衣服啊？快点找人帮忙找舅母吧。是谁找我啊？啊，你怎么没事呢？哦，我怎么会有事啊？哎呀，舅母啊，你没事就不要乱摇那个救命铃了，人吓人吓死人呐。可不是吗？你听到铃声呢，我们马上就赶去荷花池救你，差点的命都丢了。对不起啊，我的手帕掉下去了，我情急之下我就溜溜溜溜。哎，你不用摇了。哎呀，影姬，原来你在这儿啊。哎呀，玉露阿美，怎么弄成这个样子？有人把我们当成猴子耍。就是啊，婆婆，你说过一听到铃声呢就要马上赶过去救舅母的，所以我们就赶过去了。对呀、啊、你怎么没事？是啊。哦，我知道，婆婆很聪明，早就知道舅母在玩狼来了。谁说我没有去？你要是去了荷花池，我们一定可以看见。可不是吗？你头发也没湿，髻也没松。我去过了，只不过是去错了旁边的狩猎场了，你们看看。哇，你被狮子还是老虎抓上？总而言之就别提了。哦，对不起哦，我下次不会乱摇铃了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你也是无心之失。哎，看来三姑娘的运气最好，没有中招哦。这就叫做傻人有傻福喽。哎呀，阿日，你干什么呀？三姑娘也去救人了，但是她不小心在御花园里摔跤，偏就这么巧一张脸摔在狗粪上呢，就跟恶狗抢屎一样。好，
妇要多睡一会儿，反正睡醒了没事干，继续睡。娘子，我回来了。哎，相公，你回来了。是啊。天黑了吗？天还没黑，不过我急着赶快来看你吧。相公啊，你对我呢真是好啊。哎呀，你现在有了孩子吗？我倒要疼你了。啊，相公啊，你写了字花但忘了去买了。对呀、啊。哎呀，这些只是过个干瘾而已。从今天开始，嗯，我要戒毒。啊，为什么？将来要供养孩子，还要娶儿媳妇，哎呀，看样子呢要花很多钱，不省点怎么行？相公啊，你想的真周到。这就叫击鼓防戒。嗯，啊，对了，你先坐下。哦，我还有很多事情要忙。是吗？是啊。哎，啊，相公，你在看春宫图啊？不是看，是把它扔了。啊？为什么？你现在有了孩子嘛，非常时期，我怕我看了之后，万一把持不住。你的意思是，接下来的十个月呢，我们再也不能够那个了。相公啊，太难为你了。所以我打算呢，搬到客房去睡，好让你专心的养胎。啊，那你不是很辛苦吗？不不不，你别靠得太近，我怕我忍不住。但是呢，我想过了，嗯，留你一个人在房里睡呢，我也不大放心，所以我早有准备。哎，啊，要豆子干什么？学着做杰夫。是这样的，你睡你的，我捡我的豆子。你知道杰夫总是在漫漫长夜的把一些豆子撒在地上，再一颗一颗的捡起来打发日子吗？求过神呢就要还神，这次游戏啊全靠半日仙，我要去谢谢他。请让一让，我有喜了。请让一让，我有喜了。请让一让，我有喜了。我有喜了，当心点儿。请让让，我有喜了。请让一让，我有喜了。请让一让，我有喜了。我们也有喜了。你差远了，你小巫见大巫，你让路吧，不自量力。有喜就了不起啊！过一阵子我比你们还要大。啊！大夫，大夫，怎么样？我肚子怎么样？你补的太多了，人又虚不受补，所以导致肠胃不适。那你吃了我开的消滞茶，那就没事了。我说的不是肠胃，我说的是我的胎啊。什么胎呀？我的胎儿，我的孩子啊。哎呀，你又没有身孕，哪来孩子呀？我怎么会没有身孕呢？太医明明说我有的。嗯，好好，我再给你把把脉。快点，小心点啊。怎么看都不像有喜呀！啊，对了，你的月事多久没来了？没来十几天了。我这阵子啊，老觉得腹胀，看到酸的东西就想吃，大半夜呢还会抽筋呢。哎，腹胀是因为消化不良，想吃酸的呢是因为天气太热了。哎，对了，你最近有没有吃通心菜呀？通心菜呢又叫抽筋菜。菜肉包，抽筋菜。哎，看来真是一场美丽的误会啊。好啊，我不是有了，那我怎么办呢？哎，原来没有字的锦囊就是一场空的意思，半日仙真准呢。糟了，还没想到怎么向金家的人交代呢。大哥，有没有红绳子卖？有啊。那你给我三条。好，你等一等。哎呀，对不起，大姑娘，没了。怎么搞的？你刚才还说有啊。对不起，我刚才以为有，没想到生意好，卖光了。喂，你这不是欺骗妇孺啊？你太夸张了吧？他骗你干什么？嗯，他又不是故意的。嗯，我不管，总之你骗人就是不对。他又不是故意的，他本来以为有嘛，他骗你干什么？他做不到你的生意啊，才受害者呢。关你什么事啊，臭婆娘！我也不想多管闲事。哎呀，你怀着身孕一定要小心点。是啊是啊，这有个水坑，当心别滑倒了。哎，来，我扶你啊。哎呀，谢谢啊，别客气。哎，你们的肚子呢？生了，还是个儿子呢。是吗？哎，你上次说你有喜了，你一个人啊，别到处乱跑。
不用了，我现在跟平常人一样了。啊，你不是有了吗？我弄错了吗？不是就不要胡扯嘛。让开吧，我们两个呢现在又有了，你可别撞到我们喽。刚刚才生完，马上又有了，生个没完，想不生都不行哦。给我一个吧。哇，舅舅，你怎么弄成这样？是啊，山中方一日，世上已千年，是不是过了几年都不知道？不会啊，你看海棠都没变老太婆。哎呀，你没听过什么叫一夜白发吗？喂喂喂，现在我这个样子是不是很难看呢？舅舅，你受到什么打击了？哎呀，你们也都知道我娘子有了吧？我们知道啊，所以最近我每天捡豆子捡到天亮。还有那个僵尸一天到晚的抽筋，我每天晚上都要给他那臭脚丫的按摩才睡得着。哎呀，世间最悲惨的事莫过于此啊。谁叫我们尤家九代单传，为了这个孩子我一定要忍下去，看样子还得忍上九个月。我怕你撑不下去，孩子一出生就没爹了。那总算对得起列祖列宗了。哎呀，去你们这乌鸦嘴。辛苦吧，怕再受罚的话以后就不要再犯错了。知道了，婆婆。大姐。偏偏舅母有了身孕，我们要帮她做呢，真是不甘心。哼，是不是不服气啊？那倒不是。不要紧，我们赶紧拿些补品来进补。那倒是。海棠，给我们兑点当归。啊，哎，不行不行，现在的当归缺货，影姬的吃完了来不及买，你们那些呢先让影姬吃啊。哦，啊，都让给舅母吧。还是阿日乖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哎，你也知道你们舅母一把年纪第一次怀胎十月，你们就让一让她好不好？大姐大姐，上次阿美跟玉露呢怀欢欢喜喜的时候，你不是买了两坛酒吗？哦，是啊。不知道能不能替影姬买一坛呢？啊，有上山买的，还有亲自背，不能找人帮忙的。是啊是啊，上次是因为我是欢欢喜喜的奶奶。我儿子没奶奶，只要大姐您德高望重。不过呢，我和孩子又没有血缘关系，我不知道有没有效啊。其实你跟欢欢喜喜也没血缘关系。啊！但上次真的很有效啊！我两个娘子一生啊，就生个男的。是啊，岳母大人，你真是一个福星啊！这大姐，你也不希望尤家无后啊？哎，好吧，好吧，哎，你看你，真是。谢谢大姐。哎，舅母回来了。哎，舅母。哎呀，回来了，僵尸。累不累？过来坐会儿，休息会儿啊！来来。哇，凳子坏了，想摔死我啊。没有坏啊，很结实啊。我跟你们开个玩笑嘛，这么认真呢。啊，开玩笑开玩笑，他这个人很风趣。舅奶奶请喝茶。哇，茶有毒，想毒死我啊。你这个贱人，怎么会这样？什么毒啊？婆婆你看看。没有啊，哪来的毒啊？就是啊，跟你们开玩笑而已啊，这么认真的。开玩笑开玩笑，你可别学他，知道吗？哎呀，这杯茶洗过娘的发簪的。娘娘子娘子啊，你没事吧？舅母，你怎么能乱开玩笑呢？就是啊，但是又不好笑。是啊，是不是因为怀孩子触发了舅母潜在的病征呢？不是不是不是，我没病。刚才那个不好笑，那么我再说一个好笑的来给你们听啊。啊，说。其实呢，我没有怀孕，我是骗你们的。你们居然都相信了，你看我肚子没大出来，你们居然相信了。哎呀，笑死我了。哎呀，影姬，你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啊？哎呀，你们说呢？不是，在这个关键时刻啊，别再开玩笑了。我每天捡豆子，还替你按摩臭脚丫子，你该不是要尤家绝后，提早守活寡的吧？不是，我也不想啊。我说舅母，你没事到底搞什么鬼啊？我弄错了。那就吃炸糊。哎呀，你早点说啊，我差点准备好所有的东西啊。我也是刚刚才知道。那太好了，舅舅，你今天不用捡豆子了，
哎呀，那些当归可以省下来了。不行，要留给舅母补身子的。对啊，今天我要继续剪刀子，替你按摩。嗯，我明天一大早上山买酒。不用了，我又不是真的有喜啊。开玩笑的。这匹布太粗糙了，哎，这匹布的花不对称，这个更糟，这新的像褪色一样。老板，这匹布用来做衣服、锦囊和手帕够不够长啊？我想这匹布应该够长了吧？啊，老板，我要这一匹。姑娘，这匹布是我先选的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是这位夫人先选的。什么？我听到了，你只是问够不够长而已吗？你说了要买吗？问的就是想买啦。我也想买。老板，我还是不买了。老板，算便宜点儿。夫人，这个颜色好漂亮。是啊，这批货刚到，进了三盒货，只剩下一盒了。真的？这盒给我了。大婶，你没看见我拿着了吗？那你没听见我说要买吗？老板，我买了。喂，我说要买的东西，没人敢跟我抢。其实这个颜色呢，不太适合我，还是给你啊。啊！哎呦，你干嘛慌慌张张的？没有啊。啊，对了，你刚才说去买布的，怎么没买？哎，别提了。哎，你说买胭脂，胭脂呢？本来呢，我已经选好了，谁知道有个熊婆子跟我抢啊！你看准什么，他就马上说要买。是啊，你知道我向来不认输的，我就跟他争了起来。啊，他多可恶啊！一拳打过来，还装模作样低着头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刚才也遇到他了，所以就买不成了。就是啊，气死人了！巴不得他穿上那匹布之后，就长得浑身的血。那盒胭脂让他擦得满脸麻子。哼，不要再为这种人生气了。走了。好。过来看一看。这只钗好漂亮啊。图案呢也很出色啊。你凤我凰，一人一只，买一对算便宜一点，算你们50两吧。老板，40两就行了。50两很便宜了。买不起就别买了。老板，2只45两卖我。喂，你不要找茬啊。哼，手下败将还敢跟我说话。老板，我们50两跟你买。哎，好啊好啊。哼，竟敢太岁头上动土。不让他给你，也是让你买了。你用不着这么霸道吧？你们用不着这么凶吧？哇，好，这么油腻，一定吃得满嘴油。你不吃啊？那我把你们那份吃了啊。海棠啊，下次别炒这种菜了。哎呀，是我叫海棠做的，扣肉虽然肥呢，但是加了梅菜，很好吃的。哎，吃一点不要紧的，不会胖的。啊，我不吃。哦，哎，怕什么？上善街有个御厨啊，叫老陈的，跟你一样很喜欢吃肥肉啊。他很胖啊。那倒是，肥肉吃多了会变成胖子的。哈，胖有什么不好的？哼，福气可是好得很呢，而且身手敏捷，外出不怕抢劫。上善街的老陈呐，照样可以抛锅炒菜，没有问题。那倒是，哇，他每次抛菜，他9丈远都可以接得住啊，身手可灵活了。就是。不过前几天翘辫子了。啊！太医说他吃的太油腻了，所以猪油塞心呐。啊！哎呀，相公，别吃了，别再吃了。哎呦，相公，你看你的腰啊，你只有脸蛋瘦啊，赘肉全都长出来了，你自己都不知道，万一太胖了，真不知道怎么办了，还是不要出赘肉。从现在开始呢，减肥。啊？不是吧？又减了。哇，这块肥猪肉被二哥吃了一大半呢。二哥，你的嘴好大啊。不要了，我还是不吃了。是啊，我刚恢复标准身材，再这样吃啊，一不小心就会中年发福的。哎呀，拜托你们了，你看我吃了几十年了，都没有得过什么病，还好好的坐在这儿。大姐，你没事是你走运。这个也不能吃，那个也不能吃，做人还有什么乐趣啊？啊，记得以前你们的爹啊，不但没有阻止我吃，还陪着我一块儿吃，多体贴。对呀，
我记得他越吃越多，吃的比你还多。就是啊，所以姐夫死的比你早。你说什么你？这样吧，相公，快把嘴里那半块给吐出来，快一点的，要不要我帮忙啊？快点，自己来，快点。哈，你还吞下去，还不吐出来？今日下下郡主，看我拿什么给你吃了？桂花糕，好吃、啊。哎，先告诉我二哥在哪儿。二哥啊，二哥在这里啊。是啊，我观察他们很久了，你过来看看。那这个是乙二哥，这个是乙大哥，大家都要听他的话，他很能干的哦。我说的不是乙二哥，我问你二哥。李二哥。是啊，可是我不认识什么姓李的人呢、啊、不是姓李的李，是你二哥金月呀、啊。啊，金月啊。是啊，我二哥又不是你二哥，笨蛋。好吧，那你二哥在哪儿啊？我说了我不知道你二哥在哪了。那我二哥呢？我二哥呢就在天井的第二间房里了。哦，慢着，桂花糕呢？你到底是真疯还是假疯？哇，好吃啊。大哥二哥，你们吃不吃啊？天气实在太热了，这样的天气呀、啊，不拿大葵扇扇一扇，随时会中暑的。两位娘子，你们吃它就好了。啊，你还好意思说呢？叫了你减肥，你还在这偷吃猪油糕。那些个猪油糕呢，是我几个月前托朋友千山万水长途跋涉舟车劳顿才给我带回来的，很出名啊。哎，哎呀，那我可要尝尝喽。哇，好吃啊，软硬适中，既不甜也不咸，果然并非浪得虚名啊。真的。嗯。看什么看，你别以为用可怜的眼光看着我们，我们就会给你吃了啊。我们已经决定把它吃得一剑不留了。求求你们了，娘子别这么残忍了。哇，你们这两个婆娘应该体贴相公才对呢，怎么能这样对她呢？哎呀，哇，终于肯让我吃了啊。亲亲亲，吃你的大头鬼。你看看你的肚子，减了半天还这么大，真是碍眼。哼，看来要我们两个亲自出马了。出马？出什么马？呀，哇，不行，哇哇，好热，你真的无了，都别吵了，自己穿的这边。你知不知道我们现在在给你捏脂减肥啊，便宜你了。你走走走走，来来来，那边实在太残忍了。金月你放心，我很快会把你从水深火热中救出来的。爹娘阿弟。哎呀，阿美回来了。哎呀让我抱一抱。哇，又长得不少了啊。那当然了，吃得好睡得好嘛。哎，这脸蛋比以前尖了似的啊，所以呢眼睛就显得大了点了。哎呀，鼻子和嘴巴都变小了。小家伙每天都在变。哎呀，样子变了不要紧，最要紧的是为喜喜多吃点东西把它养胖。这个又不是喜喜。那是谁啊？欢欢呢？欢欢，你把他在那干什么？喜喜呢？哎呀，喜喜在睡觉，欢欢吵着要出来，我就抱他出来玩了。哎呀，干嘛这么笨，给别人带孩子。姐姐，你对他可真是好。妈，怎么搞的？他可是你头号敌人呢，不是你死就是他亡。其实呢，我们也可以和平共处，用不着针锋相对的。哎呀，变了。其实林雨露呢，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聪明，他只不过是外表唬人而已。假如你是他的敌人呢，他就会对你很凶了；如果你是他的朋友呢，他会对你很好的。啊，姐姐，你好像很了解他似的。长期跟一个人斗争之后，难道还能不了解他吗？哎呀，糟了，怎么了？哎呀，喜喜在林玉露那里，那个臭婆娘会不会虐待她啊？不会吧。好，我来吓唬吓唬她儿子。哎呀，哇，哎呀，你好调皮啊，娘啊，害人反害己。哎呀，
你看喜喜啊，真会撒娇，不就是像我吗？够娇。哎呦，你看看欢欢啊，小嘴巴一撅一撅的，好可爱呀，好像会笑的样子。小朋友天真无邪，无忧无虑，当然开心了。欢欢，是不是啊？哎呦，啊，欢欢的手和脚呢？很结实，很强壮啊，是吗？嗯，我发现喜喜的小肚皮啊，真是越来越圆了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哎呦，你也要聊天啊？跟你说个秘密。什么？我自从生完欢欢之后，屁股大了很多。啊？是吗？我没发现呢。是我平时遮得好，要三尺宽呢。哇，好厉害啊！你呀，知不知道相公经常说我是大屁股啊？喂，这个绰号倒是挺神奇的啊！那，你可千万不要说出去啊，只有我们三个人知道。当然了，你以为我浪得虚名啊？哎，其实我也有个秘密。是什么？说来听听。我的腰呢，有2尺4寸了。哎呀，那不是跟树一样粗，真是看不出来啊。那当然，我平时扎得紧紧的才走出来的。哦，那不是把你紧的喘不过气了？习惯了。喂，你劝别跟人说啊。当然不说了，家事不外扬吗？啊，喂，欢欢，你可要孝顺你娘啊，娘因为生了你啊，屁股才变得那么大的。喜喜啊，你也是啊，你要听娘的话，做个好孩子，不然的话真是太难为娘了，害得娘的腰变得那么粗。是是，你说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个花瓶又太小，跟我的腰一样啊，不知道柜子合不合呢。柜子又太大了，比林玉露的屁股大，究竟什么跟她的屁股差不多大呢？进来。郡主啊，你的人参乌龙放着吧。哦，郡主啊，你一定要主持公道，百合她到处重伤我。哇，你的腰这么细，怎么做粗活啊？百合不知道从哪儿听来的，她说全哥嫌我笨，她到处跟人家说。哎呀，你的屁股这么小，生不生得出孩子都成问题。哎呀，郡主啊，现在城里的人都知道全哥说我笨了，弄得我好丢脸啊，你要替我做主啊。啊，刚刚好啊。哇，看看，哇，林玉露的屁股这么大，真的很恐怖哦。郡主啊，你一定要还我一个公道。还什么公道啊？啊，百合到处说我的，不是吗？被人说有什么大不了的？百合真有这么厉害？看谁啊？刚才那个？嗯，我不认识啊。哦，一直对我笑眯眯的。不过这也难怪，我怎么说都是皇亲国戚，他认识我，我不认识他，有什么奇怪呢？哇，今天怎么大家都这么有礼貌呢？一定是我今天特别漂亮了。笑什么？没什么。各位各位，新开张，有礼物送。歪歪，有礼物送，新开张了啊！不要凑过了，过去看看。本店今天新开张，请大家多多支持啊！本店为了答谢各位的支持啊，谁要是猜中这个缸口的宽度呢，谁就能得到本店送的白玉花瓶一个。哇，太好了！但是有个规矩，只能用肉眼看，不能用任何东西去量。哦，我猜2尺吧。我说3尺3。好，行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只要在未时揭晓之前猜中，就有机会得奖。但是一个人只能说一个答案。嗯，这很难猜啊。老板，靠近一点看行吗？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你可以用鼻子闻一闻也行。我们到前面去看看。嗯。哎，咱们也看看。嗯，有3尺。你猜有没有3尺4？啊！哇！是吧，少奶奶？我这缸口多宽了？是3尺。是啊，大屁股刚好坐得下，一定是3尺啊！是啊，三尺，跟大屁股的屁股一样，3尺。他们怎么知道我的绰号叫大屁股啊？全城的人都知道了。喂，阿日啊，吃了再玩吧。不吃。那你不吃，那我把你那份吃了。
怎么样把它扎得这么小呢？很简单啊。是吗？你教我，我不会啊。没问题。其实不管大小呢，扎法都是一样的，手感最重要，大小完全是由自己控制。手感？可是呢，我想把大的扎成小的。你只要扎得小一点，少放点材料，你可以只放绿豆啦，或者花生。啊，放那些东西啊，岂不是越来越大？你嫌大的话，就挤出来一点，放到另外一个粽子里面。啊，跟粽子有什么关系啊？你说想学包粽子吗？不是啊，我说的是你的粗腰，2尺4寸呢，怎么能扎得这么小啊？啊，小嫂子，为什么我扎了半天的树，都不能把它扎得像你的腰那么细呢？你们怎么知道的？京城的人都知道了。林月肉，快点给我出来！阿美啊，你干什么？哼，你回来的正好，师妹，我也在找你呢。你这是阴险，公开我的隐私，揭我的疮疤，到处重伤我。哼，你们两个在说什么？八婶说有关3尺跟2尺4的事。好啊，你看大家都知道了。哎呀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我的比你们的都要粗。一看就知道了，娘，你的是什么尺寸的？哎，不就是比你胖一点？我什么时候重伤你了？是你重伤我的。我也没说你的腰粗啊。你没说，我昨天在御花园只跟你一个人说了我的腰有多粗，今天城里人全都知道了，还不是你说的？我跟你说我的外号叫大屁股，我只告诉了你一个人，我可没有跟别人说。哎呀，那你们俩说的时候有没有其他人在场啊？当然有了，欢欢和喜喜。哎呀，欢欢和喜喜又不会说话。就是啊，如果二嫂有心揭你的隐私，就不会把缺点告诉你了。是啊，看阿美的样子不像是没口德的人。哦，那你看错人了，舅舅。你知道吗，他那张嘴坏的呢，经常说你坏话。是吧？你才坏呢，家里每个人都被你批评过了。是吧？他说什么，快告诉我，快告诉我。他说你啊，痴痴呆呆，畸形身材。他说你啊，目中无人，一无是处。还有你啊，没头没脑，清明跑去谢葬啊。你啊，瘦巴巴的，连内裤都不用穿，是他说的。哎呦，好了好了，告够了。哎呀，你们不要互相揭短了。还有你啊，婆婆，你知道他怎么说你呀？是他说的，他说你啊，肥的像猪，腰粗的像水桶。他说你啊，额头有坑，就说话语无伦次。还有，他说你还要说了，不要说了，闭嘴！哼，家和万事兴，你们以后啊，谁也不许在背后说人闲话。